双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优乐美奶茶捧在手心里的爱，优乐美奶茶邀您收看高光时刻。那我就在这儿吃哦，我有的时候还会自己做饭吃。你饿不饿？我给你做点什么吧。之前都是你做饭给我吃，这次我做一顿给。聪明宝宝喝飞鹤，飞鹤奶粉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。孩子不爱吃饭不长个，用龙母壮骨颗粒，龙母壮骨颗粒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。不认识了。好像不认识。不是每天都会视频吗？那不一样，你见到真人感觉不一样。给我吧。难得见你穿裙子啊。因为我们认识是在冬天嘛，好看吗？好看。你要是喜欢的话，等你回国了，我就买各种好看的小裙子，天天穿给你看，一年四季。好。感觉不亲近了。有吗？有。你刚进门就抱了我一下，然后我就松开了。哎呀，我感冒了，感冒还没好，我传染你。没关系。
哎，等一下，先看礼物。今天不是你生日吗？我提前给你买好的，顺便带过来了，省得再给你寄。先看我的。不，先看我的。我回国的时候穿走了你黑色的那件，我就买了一件一模一样的白色的情侣款，好看。我看你的了。什么呀？项链、耳钉。这是我第一个冠军的奖金，不是很多，随便花。这怎么能行？这是有纪念意义的，不能随便花，得好好存起来。以后还会有更多的。你坐长途飞机回来有没有睡啊？落地我就直接过来了。哎呀，那累死了！你快上床，躺着睡一会儿，快。鞋脱了。其实我也有点怕见到你。怕什么？怕你对我感情淡了，怕我们陌生了，怕我一个没看住，等我再回来的时候，你却跟别人跑了。那我也怕呢，我还怕你名气越来越大了，被别人拐走了。都说了感冒，爱情。外卖，我点了吃的，我去拿吧。哎，你别动，我去取。哎，你别动，你躺一会儿，休息一会儿，我去拿。听话，我很快就回来。好了，你慢点啊。放心吧。你好，我想买膏药。哦，在那边架子上。哦，好。需要什么样的？我想找活血化瘀的。那我给你推荐几个。行。
怎么去这么巧？我去给你买膏药了。刚刚看你抱我的时候，肩膀疼，是不是旧伤啊？我帮你贴上，慢点。这儿吗？这个膏药是照着你公寓药箱里的药买的，但是我知道一个更好用的，这家药店没有卖的。等你回去了，我给你寄一些过去。刚才忘记问你了，公开赛又赢了，是不是？恭喜！对了，给你看，你猜我有多少存款？看，你看，这些都是理财产品，都是当天可以取出来的，看到没有？你这些都是短期的，像你平时住在家里，没有什么大的开销，不需要买车，也不需要买房，应该买长期的理财产品。我知道，但万一你周转不过来，那不就麻烦了吗？我这些钱都是应急用的，你要是周转不过来，就跟我说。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你这件毛衣挺好看的。我这件毛衣你喜欢呀？遇见你之后，你的好多衣服、鞋子、包，我都觉得挺好看的，挺喜欢的。只是可惜，没有一件是我买给你的。好像在一起之后，我就真的没有给过你什么。仔细回想一下，真是不知道当初是怎么追到你的。花言巧语吗？也不是。几顿饭，几顿酒，太日常了。不过还是一张脸吧。啊，我在说什么呀？我只是在反思。我就是看上你的脸，要是保养的好呀，还能再干个20年、30年、40年、50年。我妈，抱歉。喂，妈妈。英国啊，玩的怎么样？会不会到很晚呢？还好，不会。你几点完啊？到时候我叫你哥开车接你吧。不用，我一会儿会自己打车回家的。哦，那你注意安全。知道了。别玩太晚，早点回家。嗯，拜拜。拜拜。怎么了？
我家有门禁，不是比赛的时候，11点得到家。11点前送你回去。好不容易回趟国陪我过生日，没见多久就要分开了。快进去吧，11点都过了。我不想进去。我没哭，我在忍着，我怕我妈一会儿发现了。你几点的飞机啊？4点半。你为什么不睡醒了再走啊？红眼航班便宜。小郭，我跟我去趟北城开个会。11点多了。我跟姨妈打过招呼了，等忙完了我就送你回来。正好送一下我这个老朋友。还没有去过新的北城吧？我带你去看看。过去的我也没见过呀。哦，对，我爸不喜欢你，是不会让你进北城大门的。我一个东兴城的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去北城的理由。那你现在不也还是在追我们北城的9球新星？走吧。这里就是我们的食堂。我平时要是训练完赶不上家里吃饭呢，我就在这儿吃。哦，我有的时候还会自己做饭吃呢。你饿不饿？我给你做点什么吧。之前都是你做饭给我吃，这次我做一顿给你。我事先声明啊，太复杂了我不会。那就吃面吧，正好你生日。吃什么面？牛肉面，要辣的那种。好，我去找找。为什么想吃这个？小时候第一次打赢比赛，我师娘做过。你师娘的手艺确实不错。你吃过吗？有一次打比赛，在郊区的体育馆，你师娘做了盒饭送过来。我们北城报名的人少，就我和一个师兄，他竟然多做了2份，所以我尝到了。我师娘确实是一个细心的人，她应该是提前打听过。没有挂面了，我只找到意面，行吗？都可以，我帮你吧。给我也做一份，我也想尝尝。孩子感冒别担心，999小儿感冒药，儿童专用，妈妈安心。邀您精彩继续。OPPO AI 手机，轻轻一圈拯救肺片。OPPO Find X7 系列，邀您精彩继续。
接一下，少爷。快尝尝，我还没做过牛肉面。做的不错，以后常做。他可没时间常做，他练球呢。你没回国前，没资格参与我们北城的人员分配。这世界上是不是只有一个人能治你啊？我的事少打听。等一下。林阳，最近不止一个人追我妹。哥，是吗？当然，其中一个还是超级粉丝，每次比赛都会到场，家境还行，家里有个上市公司吧。你别听他瞎说，那就是一个球迷。他这么优秀，有什么样的追求者，我都不意外。走了，注意安全。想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。这回换成我送你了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。真的会回来吗？会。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。走了。有备而来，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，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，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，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哭了。
挺聪明的。啊，当着他的面哭，让他心软，尽早回来。没有，我知道他在攒钱，攒够了就会回来。他的心太重，从小就靠自己，好习惯了。回家。还早。欢迎过去，我们先走了。哎，拜拜，拜拜。你是运动员吗？打台球的？哦，对。哇，我一直觉得女孩子打台球特酷。真的吗？谢谢，加油，拜拜，谢谢。那我们先走吧，一会儿我还要接个人。好久不见了。林教练，我们在杭州的时候见过。那不算，在赛场上我是裁判，私底下确实挺久没见了。我听说你刚刚做了个大手术，一回来就带这么重的比赛，身体吃得消吗？还行。原本是打算再多休息1个月的，但是这公开赛太重要了，上面不让我休息。但要是你自己坚持，他们也不会逼你回来的，对吧？这倒是。哎，就是人手不够。你说有人要生孩子的，还有刚生完孩子要休息的，我这也不好意思因为自己的事儿耽误人家休产假嘛，只好提前上岗了。哎，对了，有个事儿啊，你悄悄告诉我，你们家林阳是不是欠高利贷？这一出山都杀疯了。啊！我看他这排名是一直在飙升，扫奖金的能力够吓人的呀。哎，还有人估算过他在各大赛事上的奖金，这英镑跟美金加起来，得累积了有100多万了吧？从去年复出，单打独斗，他一直现身在各大国际赛事上面。这不光是斯诺克比赛，只要是赛程不撞上，8球9球他都不放过呀。这是要干什么？把自己当成赚钱机器了？也没有了。他应该是想回国开球房的。他念书的时候没攒下什么钱，现在着急回来，所以才这么拼的。瞧你还一副认真跟我解释的样子呢，我逗你的。知道他的心思，要回来总不能身无分文的嘛。毕竟他也是东兴城的小六叔嘛。女士，这是您要的毛毯和拖鞋，如果还有什么需要，随时按铃。谢谢。杨哥，嫂子肯定来接吧？上回见还是在公开赛，都快忘了她长什么样。不一定赶得上。上飞机前，她还在杭州打比赛呢，给她打了电话，她没接上呢。嫂子每场比赛我都追着看的。
这次耽误了，等到国内看回放。不用看，这次他肯定冠军。谦虚，懂吗，杨哥？我很谦虚，每次吹的都是嫂子的牛。嫂子的实力，不用吹。你上次回来什么时候？去年回过一次。无所谓，这几个人怎么这么慢呢？真磨叽！别一会儿林一阳到，他们都还没来。还是你们俩有效率啊！都怪你，出门还非得洗个澡。我给盯着装修，我这3天没回家，那我还不能洗个澡啊？哎，江阳到了吗？江阳，啊，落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各位，飞机晚点了，都到了。真棒，恭喜你又拿了一个世界冠军。啊，谢谢。你和他最熟，多陪他说说话。啊。哎，你家人现在知道林阳的存在了吗？我哥说，林阳回国之前先都不要说，尽量不要让麻烦提前。等他回来了，我哥会找一个合适的机会，然后拉上我姨父出面，亲自说情。你知道的吧？当年你妈是裁判，也是协会领导。我还知道，当初贺老为了他跟我妈闹过不愉快呢。而且要不是贺老在，林阳可能会被禁赛1年，而不是半年。真的？你不知道吗？这我哪知道呀？他们一个是协会领导，一个是球社德高望重的老先生，他们俩吵架怎么会让外人知道？也是哈，我这些也是听我爸妈聊天才知道。唉，林一阳复出这1年吧，新闻挺多的。我爸妈在家就没少聊起他。我爸爸早年也是搞体育的嘛，所以也知道林一阳的事儿。他跟我妈提起他的时候说的那些话，我要是不认识林一阳啊，肯定觉得他是一个恃才傲物、爱财如命、没有竞技精神的人。他惨了。行了，六哥这1年努力打比赛，不就是为了再拿到好的成绩和资本钱，避免直面冲突吗？我猜到了，虽然他没有跟我明说，但你们不知道，其实好成绩在我们家来说是次要，尤其是我妈妈那边，有好多亲戚都是搞体育的，有多好的成绩也都有，所以在家大家都习惯了。我就是不想让林一阳一回国面对这么大的压力。算了，不想了。我觉得吧，有时候有一些事情，等到非要解决的时候再去面对吧。也差不多到了吧，天天。飞机早就到了，估计在取行李了。应该快出来了。我把行李放进去。去看。Is it the sunshine calling at us? Everything I did leads to you. Oh, isn't our face so undeniable? Everything we did leads to us. Lovely
看看你，看看邓错见他媳妇儿那样，那早把我们兄弟们都忘了。最近有没有人追你？说让我听听。有，可多人追我了，但是我一个都没记住，都没你长得帅。只看上我的长相了。别看，别呀！欢迎回国，欢迎回家。好像变好看了，长开了是不是？谁教你的啊？一点都不像你说的话。回来这一路上想了半天，就只想出这一句。你们继续聊，都见你好几回了，腻了。走吧。行了，人也看过了，你们继续吧。你这一年比赛排这么紧，肯定跟嫂子没怎么见吧？不过倒也是真的，我哥见他的次数都比我多。行了，要聊也别在这聊，走吧。走。我行李在哪儿？我去拿。我只能送你到这儿了。我们俱乐部有班车，还在等我呢，在疫区。那我送你吧。走吧。刚刚结束，等我一下啊。哎呀，可是俱乐部的人都在车上呢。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来接你啊。你接我？你从来都没有。来接小果。你怎么样？挺好的。快点走吧，不然你妈又要给我打电话了。本来是让俱乐部的司机来接，但怕他看见航班号，发现时间不对，以免说漏了嘴，所以我就来了。你是哥哥，来接也是应该的。应该的。给我吧。你们聊。怎么回事？一见面就拉人衣服？对了，你有跟你家里人提过我吗？还没有。我哥说先瞒着，我不告诉你，是怕你会生气，所以你是不是
明天可以见到你吗？明天不行，明天我们全家要去扫墓，还要来好多人。我好想你，好想好想你。咱俩多久没见了？想不起来了。是吗？想不起来了。随便聊点什么吧，都不说话，显得更尴尬。我给你买了点补品。那接到我家吧，买都买了。好。又没话说了。你没搬家吧？没有。地址还记得？记得。走了。拜。我怎么感觉像是偷情，明明是正跑的。慢慢来。聊完了。走吧。走了。快去。浪费一个冬天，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，追着日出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住属于人生的一起，在风里幻迷，在梦里回忆，对着玻璃呼吸。我知道